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 iPhone 7安装万能返回拍线的一个视频演示。大家收到过，是这样一个包装，我们拆开。首先我们把拍线拿出来，有两条拍线，这条是返回拍线，这条是短接拍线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安装的这台机型是 iPhone 7， iPhone 7的，大家看一下。OK。收到排线之后呢，我们把 iPhone 7的短接排最顶端的这颗试出来。好，试出来之后呢，它背面也是有双面胶的，我们把双面胶也试出来。好，双面胶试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开始安装到主板上。怎么安装呢？大家稍微看清楚一下，我们安装的位置就是在这里，大家看，认真看一下哦。其实安装的是非常简单的啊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清楚啊。好，现在已经安装好了，安装好了，我们为了防止它松动脱落，我们再次安装防震泡棉。防震泡棉我们也赠送啊，这颗大的就是防震泡棉。防震泡棉呢，我们把这个双面胶试出来。双面胶试出来，试出来呢，难道也是比较简单的啊。大家看一下，来看一下，那这样就是已经好了。按压一下，现在我们开始进行安装这个指纹。这个安装就比较简单了，大家都会，不再多介绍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开始进行一个开机设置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手机开机开，给它开机看一下。好，现在手机已经开机了，我们稍作等待。大家装好之后呢，这个屏蔽罩呢要把它装上，屏蔽罩，这里的屏蔽罩也把它装上啊。好，现在手机呢已经开机了，我们进行一步设置。设置呢，我们好，我们进来之后呢，我们打开我们的蓝牙。好，大家有看到我们的机身 Home， 我点击一下连接。OK， 已经连接好了。现在我们尝试进行一个返回操作。OK， 大家可以看到已经返回了。我们进行一个截图演示。好，可以截图。OK， 它这个设备没有打开啊。好了，现在演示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